躺在楼上睡觉，我突然听到一个小朋友在心跳的声音，对面站了一个妈妈跟一个小孩，我刚刚没看到有公车站牌，好，不理他，我就继续睡觉。那公车一开过去，那辆车不见了。住在附近的人或经过附近的人都看过那一辆公车。哎呦！看完《爱的荣耀》后，请继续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以上节目由 B Power 永久电瓶冠名赞助。普渡禁忌不遵守，先是报马上就来。拜拜中间可能大人在忙啊，我就去玩那些肌肉，接着就出事了。就是我上次在修行抓，突然一阵大风啊，然后吹倒的脚上，正在燃烧的行抓粘在我的脚上。每周三、周四晚间10:15，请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以上节目由 B Power 永久电瓶冠名赞助。七月半这样做，招财辟邪都好用。普渡的话呢，一定要做。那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捐血，化解血光。第三个就是孤财库，是七月半农历的，哦，是地官大帝的生日。那你可以呢，就是那是一种换运的意思。每周三、周四晚间10:15，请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以上节目由 B Power 永久电瓶冠名赞助。男人就是爱面子，现场为这事吵翻天。泌尿科其实求诊第一名就是夜尿。其实夜尿并不可耻，我要想办法去解决这个问题。其实马哥没有问题，他今天是代潘老师啊。揍！哇，你揍我揍谁？一枪击！揍什么？从刚才来到现在去拉四泡尿的是你，不是我。看完《爱的荣耀》后，请继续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以上节目由 B Power 永久电瓶冠名赞助。半夜一直跑厕所，致命危机别轻忽。三分钟起来，他起来是很奇怪，他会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说因为酒会出来，会尿出来。那这个夜尿症会有致命的危险。掀被子的这一瞬间，哇，那这个温差，水管脆弱的，砰，脑出血。哇，每周三、周四晚间10:15，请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以上节目由 B Power 永久电瓶冠名赞助。男生女生都要练锁紧守护下半身，正确的凯歌运动。你有感觉到你的屁股夹超级紧吗？你要感觉到你的屁股一直是往中间夹，才可以训练到骨盆底肌。不是睡着哦，你会觉得你的屁股的肌肉非常抽筋，抽筋。每周三、周四晚间10:15，请锁定《姐妹亮起来》。以上节目由 B Power 永久电瓶冠名赞助。